新疆的钢铁迷你啥薯铁嘞？还听你打？阿郎哥，我真紧啊！讲下啊，做乜嘅好食嘅泡菜料理啊？然后呢，香香鸡翅，叫人家香香，叫猪。干什么啊？有苍蝇吗？还是蟑螂？好来，夹啊！哦，切，油油啊！对呀，一般是做的嘞。一般好。嘿，两下两边，真的挂本买了切哦。啊，这边切，啊，你来处理的啊。唐公今要做台菜哈。啊，好起来啊！哈，哎，两下，然后骨头拿开，先来给用刀背刀一下。有人在家吗？要打到骨折的嘛？哎，唔是啦，唔是啊。啊，来，倒落去，你倒冇调理的吼。都会冇讲你哦，我尝过呀。啊。你出菜是味道已经做的。有生当熟味啊。没，你可以点嘛，是做在做了出菜。我跟你讲，你一记是做在卖几百克哦。哎呦，哦，骨头人家现在骨头拿出来啊。啊。你憨憨啊，你下酒头憨憨师傅就是做在做了出菜。听的，一支支的走。专用骨的地方切开来哈。一扎。其实当简单，哈，爱做假的。哎，夹，哎。念米妮啊，米奇，米妮，钢铁米妮，新出的啦，太港蛮看过的。诶，爱拉嘛？哦，来，倒油啊！我倒油诶。好，2记。俺做得嘞，俺今日要做10米鸡。你啊，春节做好嘞。哦，那就想哦，春节做好嘞。广东太粮食去。好，俺俩下。你讲样子？你挂地下哈。俩帮俺，来，表两滴不？落去嘛。嘿。表落去。你挂等下。啊，你啊。就油油诶，先帮来。佢用油油诶哈。来，油，倒油哈。哎，你啊煮狗肉，放落去，啊，放到香油，放到哎呢白胡椒粉，基本上是会辣的呀。有时候哎，一滴滴的就做得嘞，较香啲呢嘛。哎，它呢会放盐嘛，因为想讲哦，你啊泡菜啊，本身是有咸嘛，可是啊，里面会用一滴滴的盐嘛，把它带出来，味道带出来。好，来先咔咔的。我给油诶，辣油啊。好，你表一半放来，一半，嘿，好一半，让它撞起来，撞起来，有撞起来哈，哎，不用两炸嘛，哎对啦，你啊用卵拍啊，哎用全蛋吃的，冇要紧，全蛋，用来咔咔的。我点嘛，哎，聊我点过。要香瓜要切，香瓜，切细，切一丝丝啊，哎，一炒哎，对半很炒，断掉，好，好，你啊让它切细哈，你啊来打开来。好，我来帮妈吼，先准备下。等一下哦，我放到香油好嘞。
也正经功夫菜啊。係啊，還在雜誌咯。哎，你就用喙，然後用剪咪做得。哦，我原本啊設計係用牙戳啊來戳起來。我哋也未摸戳。這種冇錯，這條唔會打開來。因為啊，你一戳落去啊，底部嘅東西還少啊。哦，還是摸埋個要東西。一長銀行咪做了出啦，正經當好食。我唔過做跪下煮嘅呢，一出出就做跪下煮嘅。唔係啦，山西啊對自家好啲哦。應講啊，心情不好吃美食啊，整個心情。等你心情好時候，發現已經變大隻了。對，那飲食太強。你講今時做了出啦，該因為應該發機幫我炒，我都袖子摸脹啊，哎。冇上到，冇上到。等下撈嗌吼，偏姐對嘛？唔係，等下拉扁面的。哦，小心那個料不要掉出來。好，都擦人扁哦。哎，好，因為夾講落你當麻煩啦，該骨頭啊，那個啊，膊頭啊，該係做一隻出事啊，最重要。未愛壞嘢啦。哦，還是應當功夫。可惜啊，你要當助手又吃不到，來，先講忙，表演。幫你忙。做得。你扁面先摸鉗機吼。強強的頭啊！哎，cái火吼略下大啲啲嘅。讓它全開水水火，糖油哦。油。你啊蓋邊面就得啦，邊面係用蓋式啊，雞翅。我隔壁人都肉。蓋邊啊，蓋邊嘅肉啊，骨頭咪有那聽。哦，跟肉啊，別掉出來，當做是絞肉。你就你係點樣以為做得出嗎？哦，跳功夫。應該盤得擺到醬啊，一記子買幫你跳。哈？不急哦，不急。好，做得嘞。好。好，你啊，嗱佢冚蓋啊。在旁邊呢？唔怕。這樣變下去，好，你一下，那一隻玻璃碗冇嘅，玻璃碗，係，做得，泡菜，我做呢，係，小黃瓜絲，嗰時叫啊，有時候因為等下該出錢係肉啊，烤牛塊，嘿，食得有搶菜，讓我當口有涼誒，係嘛？係你意思嘛？係。好，你一下，你用喙袂下夾啦，我哋係用喙吼，夾本身嘅湯汁啊，袂嚼剔，哦，誒用剪下唔會，哦。哇，漂亮！這在旁邊的節目，人比雞翅焦，人比雞焦。雞翅有在雞焦。看冇時候，嗰種翕吼。其實你未當夾個，我試看機哦。你像你啊，你一做好未強用，然後一條也係貴盒啊，來去變貴盤變冷凍，
重要，先煎好。嘿，煎好，很正经啊，你讲鸡啊，袂焦体，你睇鸡翅，基本应该先嚟下段，跟要下段，要下太雞嘅，火雞的，火雞嘅同體啊，跟火雞嘅吼，跟皮哦，強硬唔哦，啱落去。冇事，好，你做啲嚟冷凍，你下來點嘅時間，你是就要用出來用煎，好，慢慢的煎，煎到後背啊，佢重用，同步熟成。哦，但你而家你叫叫嘅，會好咧，不會。哦，金黃色呢？越來越醬哈。那豆腐卡做啊，又用牙球的啦，就牙籤啦，看冇變哈。沒，加地部的料啊，就比較少，它餡就比較少，哦，水美白哈。那抽起來啊，撒安全，加地部的用的豬膏肉啊，它不會走出來，它比較不會跑掉。可是你要封口呢，你東西你的裡面的料啊，料是準備變紅豆，因為來像針一樣，要把它串進去啊。哦，好，你下，差唔多咯。呀，你寫到嗎？木過門，木過江。你冇寫到啊？但是5分熟就好咧。咁啊，係。你有啲我冇意見。要講這種是玉石劇本。哇，醬哦。醬哦，有種嘢會用拖啦。用婆瘦都較均勻吧。係啊，這隻骨隻嚟落去。我和你說嘛呀。哦，有。哦，juicy 的哦。哇，đủ hổ ha. 哎，試看看，試看看。摸出來，摸出來。好吃嗎？我想睇下。我就得了哦。哦，基本上好真的，好食哈。哦，对啊，豆腐卡，你可能是用刀叉，或者是呢比较阔气一点，用手卡来食。一支棒呢，你當然要用刀叉呀，係嘛？你可以食太緊嗎？等下，等講條關係嘅時間上嚟。好，你嚟下啱先好咧。好來，你嚟下雞翅。我看人是我偏豆誒。像白人像摸海一樣啊！啊，哦，冷菜放中間。辣辣的呀，雞肉絲，這種嘅泡菜、橄欖絲。
今日也是恩英我做的泡菜香香鸡翅。你自己吃饭喽。泡菜香香鸡翅，蒜头、辣椒的泡菜豆油油的，内瓜切细细的。先摕鸡翼的骨头切开以后，填切好的蒜头、辣椒的泡菜和泡菜汁、高油、香油、盐，向下搅成料的。填做好的料的，接到鸡翼底杯，再等填鸡翼落幕煎到金黄色。先要填泡菜，然后内瓜搅一下，做成配菜，再摕鸡翼摆盘。安尼香喷喷的泡菜香香鸡翅就做好了。